大家好，我是萌妹儿，今天给大家录一首麦，名字叫《当你不再爱我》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，点赞、转发、评论一下哟，谢谢。然后呢，送给大家啊。当你不再爱我，当你忍心割舍，当你爱我变成恨我，那就请你忘了我。当我决定割爱，当我不再存在，当我不知道你以后过的是好是坏，叫我怎么忍心忘掉那些光阴？谁能教我如何才能忘掉你的声音？我曾为你呐喊，恨那时光太短，我想陪你走到最后，可是心却不敢，没能陪你到老，或许你会更好。不管我们是爱是恨，我会为你祈祷。我曾为你心动，也曾为你心痛，当我心动变成心痛，只当做了一场梦。可是梦它会醒，想起你的背影，谁会看见我醒来之后撕心裂肺的场景？亲手写下红线，记忆成为碎片，嘴里说着再也不见，心却幻想能再见。一切都会重来，时间也会释怀，到了最后我才明白，真情终被掩埋。是我不够优秀，不懂你的感受，若是他日功成名就，只恨没有走到最后。爱过恨过痛过，空过笑过醉过，没有什么谁对谁错，我不后悔我爱过。命中注定会失去，让这一切成回忆，笑苍天，笑大地，笑人生如一场戏。戏演完了人分散，爱的久了会平淡。你曾有过的期盼，用我一生给你看，可能已经来不及，可能这就是结局。爱上我的这盘棋，走得太乱太迷离。为了爱情。